大家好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今天要给大家讲的故事，真的是让我感触很深啊。这个故事的主角是一个上海郊区出生的女孩小婷，今年30岁了，皮肤白皙，五官精致。她的人生经历真的是大起大落，简直可以拍成电视剧了。小婷出生在上海郊区的一个普通家庭，父母都是从外地来上海打工的，在当地摆了一个小吃摊维持生计。可以说，小婷从小就明白了什么叫做钱难挣，屁难放的道理。家里条件虽然不好，但小婷很争气，学习成绩一直不错，最后靠着助学金顺利完成了学业。大专毕业后，小婷凭借出色的外表和良好的气质，成功应聘成为了一名空姐。哇塞，空姐爷！当时全家人都特别兴奋，觉得小婷这下子可以飞黄腾达了。在国内，空姐这个职业确实是很多女孩子梦寐以求的，收入高，福利好，还能环游世界，不知道羡慕死多少人啊！小婷当空姐的那几年，确实过得风光无限。她经常发朋友圈，一会儿在巴黎打卡埃菲尔铁塔，一会儿在纽约时代广场自拍，一会儿又在东京购物血拼。亲戚们都说这孩子有出息，以后肯定能找个好归宿。可是天有不测风云啊，航空公司有一个残酷的末位淘汰制，再加上年龄渐长，小婷在28岁那年不幸被公司裁员了。这对小婷来说简直是晴天霹雳，一下子从云端跌落到地面，收入锐减不说，还失去了之前的社会地位和圈子。我不能就这样认输。小婷暗暗下定决心要东山再起。听说电商很赚钱，他就东拼西凑借了一笔钱，开了一家网店，主要卖一些平价化妆品。可是创业哪有那么容易啊？小婷缺乏经验，又太过相信人，接连被几个供应商骗了钱，不但没赚到钱，反而欠下了不少债务，甚至还有高利贷。天哪，怎么办？面对债主的催促，小婷压力山大。为了尽快还债，他不得不接受了一份模特的工作，工作环境复杂，报酬虽然比普通工作高，但也充满了各种诱惑和风险。后来，小婷又偶尔接一些模特的工作，报酬更高，但心理压力也更大。就在小婷觉得自己的人生走投无路的时候，一个偶然的机会，她认识了来自台湾的阿伟。阿伟是台北一家科技公司的高管，事业有成，人也特别温柔体贴。更重要的是，阿伟完全不在意小婷的过去，只关心她的现在和未来。两人相处了半年，阿伟向小婷求婚了。小婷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这是真的吗？我真的可以嫁到台湾，开始全新的生活吗？当小婷把这个消息告诉家人朋友时，大家的反应却出乎她的意料。你疯了吧？嫁到台湾去？台湾那么穷，你怎么可能过得好？听说台湾人很抠门的，而且台湾经济不行，你嫁过去会吃苦的，还不如找个内地的有钱人，至少语言文化都一样。小婷的父母甚至更加担心，闺女啊，你可要想清楚，嫁那么远，万一受欺负了怎么办？台湾跟大陆不一样，我们也帮不上忙啊。但小婷已经下定决心了，她知道阿伟是真心爱她的，而且她也想借此机会彻底改变自己的生活。于是不顾亲友的劝阻，小婷毅然决然地嫁给了阿伟，开始了她在台湾的新生活。刚到台湾的时候，确实有不少文化冲击，比如台湾人说话很礼貌，几乎句句带谢谢、不好意思请问。出门在外，人们都自觉排队，很少有人插队。垃圾分类特别细致，几乎到了强迫症的程度。还有就是台湾人很注重生活品质，宁可住小一点的房子，也要把家里装修的舒适温馨。最让小婷惊讶的是，台湾社会的发达程度远超她的想象。虽然台北的房价确实很高，但整体生活水平和质量绝对不低。街道干净整洁，公共设施完善，医疗保险制度健全，社会治安良好，人与人之间充满了信任和尊重。阿伟的家庭条件也非常好。他父母虽然年纪大了，但思想非常开明，完全接纳了来自大陆的小婷。阿伟的姐姐也对小婷很好，经常带她去台北各个地方玩，帮助她尽快融入当地生活。结婚后，小婷和阿伟在台北买了一套不大但很精致的公寓，房子虽然只有80平方米，但装修特别温馨，而且地段很好，出门就是捷运站，交通非常方便。
阿伟对小婷特别体贴，知道她之前欠了不少债，二话不说就帮她还清了所有债务。小婷感动得直掉眼泪，心里暗暗发誓一定要好好对待阿伟，不辜负他的一片真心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小婷越来越适应台湾的生活，也越来越发现大陆和台湾在婚恋观念上的差异。首先是家庭观念的不同，大陆很多家庭，特别是在婚恋问题上，父母的意见往往起决定性作用，门当户对、有车有房、彩礼多少，这些都是必须考虑的因素。而在台湾，虽然也重视家庭意见，但年轻人有更多的自主权，更注重两个人的感情和相处是否融洽。其次是对物质条件的要求不同，在大陆，很多女孩子找对象时，高富帅是标配，房子、车子、票子缺一不可。而台湾女生则更看重男生的责任感、价值观和生活态度，物质条件反而排在后面。再就是婚后生活方式的不同，大陆很多夫妻结婚后，往往全身心投入到赚钱、买房、买车的战斗中，忙得不可开交，很少有时间享受生活。而台湾夫妻则更注重生活品质和家庭时光，周末经常一家人出去郊游、爬山或者去夜市吃小吃，生活节奏慢一些，但幸福感却很强。小婷最喜欢的就是台湾特有的家庭日概念，每个月总有那么几天，全家人会放下手机和工作，一起做饭、看电影、聊天，享受家庭的温暖。这在快节奏的大陆社会简直是奢侈品啊！婚后1年，小婷在阿伟的鼓励下开始学习插花和手工皂制作，没想到她很有天赋，作品精美独特，很快就在社交媒体上积累了不少粉丝。阿伟又帮她联系了几家精品店，现在小婷的手工皂和插花作品已经开始小批量销售了，每个月能有2-3万新台币的收入。虽然不算多，但对小婷来说，这是一种自我实现，让她感到非常有成就感。小婷的生活渐渐步入正轨，日子过得越来越滋润。这时候，大陆那边的亲戚们开始按捺不住了。小婷啊，听说你在台湾过得不错，是真的吗？表妹，我儿子今年要考大学了，你能不能帮帮忙啊？婷婷，姑姑这边最近手头有点紧，你能不能借点钱周转一下？曾经那些劝她不要嫁到台湾的亲友们，现在纷纷找上门来，有的直接要钱，有的则打着看望的旗号想来台湾旅游，免费蹭住。小婷心里暗暗好笑，但也没有拆穿他们。去年春节，小婷和阿伟回上海探亲，阿伟很大方，给小婷父母买了不少礼物，还给小婷的几个表亲包了大红包。小婷穿着精致的名牌衣服，手上戴着阿伟送的钻戒，举手投足间都透露着幸福和自信，亲戚们都惊呆了。这还是当年那个借钱开网店的小婷吗？台湾不是很穷吗？怎么小婷过得这么好？大家七嘴八舌地议论着，眼神中充满了羡慕和不可思议。小婷的二姨更是直接问道：“婷婷啊，你老公到底是做什么的？在台湾真的能赚那么多钱吗？”小婷笑而不答，只是轻轻地说：“二姨，其实台湾没你们想象的那么差，那边的生活品质很高，人们很友善，社会很有秩序。最重要的是，我找到了真正尊重我、爱我的人。”看着亲戚们目瞪口呆的表情，小婷心里有种说不出的畅快。她终于明白，嫁人不是为了满足别人的期望，而是为了自己的幸福。而真正的幸福不在于你嫁到了哪里，拥有多少财富，而在于你是否找到了真正懂你、爱你、尊重你的人。回到台湾后，小婷的事业越做越大，她开始接触一些台湾本地的手工艺人，学习更多技艺，作品销路也越来越广。阿伟非常支持她的事业，不但帮她联系客户，还专门给她在家里辟出一间工作室，让她可以专心创作。现在的小婷每天早上起床会先和阿伟一起去附近的公园晨练，然后回家吃早餐，上午在工作室创作，下午有时候会出去见客户或者采购材料，晚上和阿伟一起做饭，饭后散步或者看看电视。周末两人会去郊外踏青，或者约上朋友一起聚餐，生活充实而有规律。虽然不像以前当空姐那样光鲜亮丽，但内心却格外踏实和满足。我的家人说我疯了，放弃大陆的工作嫁到台湾，但现在看来，这可能是我做过的最明智的决定了。
每当小婷和姐妹们聊天时，总会这样感慨。说到这里，各位听众朋友们，我真的要感叹一句，人生的际遇真是奇妙无比啊！小婷的故事还没完呢，接下来的发展更是让人大开眼界。随着时间推移，小婷在台湾的生活圈子逐渐扩大，她结识了许多台湾本地的朋友，其中不少人都是各行各业的精英人士。小婷发现，台湾社会虽然规模不大，但在许多领域都有很强的竞争力，尤其是科技、医疗和文创产业。有一次，小婷参加了阿伟公司举办的家庭日活动，认识了阿伟的几位同事和他们的太太。让小婷惊讶的是，这些女性大多都有自己的事业，有的是医生，有的是律师，有的是中小企业老板。她们既能照顾家庭，又能在职场上有所成就，完全不是小婷原本以为的传统台湾主妇形象。姐妹们，我必须要说，台湾女性的独立程度真的很高。小婷在和大陆闺蜜视频聊天时感叹道，而且台湾男人真的很会照顾人，很细心。阿伟每天下班回家第一件事就是问我累不累，需不需要帮忙，周末基本上家务都是他做，让我专心做我的手工艺。小婷的闺蜜羡慕的眼珠子都快掉出来了，天哪，这是什么神仙老公啊！我老公回家第一件事就是问我晚饭做好了没有，然后躺沙发上玩手机，家务活碰都不碰一下。确实，小婷发现台湾和大陆在婚姻中的性别角色分工有很大不同。在大陆，尽管女性职场参与度很高，但回到家里后，家务活和照顾孩子的责任大多还是落在女性肩上。而在台湾，夫妻之间的分工更加平等，男性参与家务和育儿的程度也更高。丽姐，我要说，这可不是个例啊！在台湾，夫妻关系普遍比较平等，丈夫会主动分担家务，不会把妻子当成保姆。这种平等的关系让两个人都能保持独立人格，婚姻质量自然就高了。不仅如此，台湾社会对女性的职业发展也很支持，各种弹性工作制度、完善的托儿系统都让女性能够兼顾家庭和事业。小婷就享受到了这种好处，她可以在家里的工作室创作，不用担心时间冲突问题。你知道吗？我在台湾认识的几对夫妻，基本上都是一起做决定，大事小事商量着来，不像我们老家那边，很多时候还是男人说了算。小婷常常和闺蜜们分享她的发现，随着小婷的手工皂和插花生意越做越大，她开始考虑要不要开一家实体店。阿伟非常支持她的想法，不但帮她物色店面，还自掏腰包出了第1年的房租。就这样，小婷的庭花造语工作室正式开业了。开业当天，阿伟还特意请了半天假来帮忙，小婷感动得直掉眼泪。我老公真的太好了，我之前欠下的那些高利贷债务都是他二话不说就全部还清了，现在又支持我创业，从精神到物质上都给我最大的帮助。每当有亲友问起他在台湾的生活，小婷总是忍不住夸赞阿伟。说起来也奇怪，以前那些劝小婷不要嫁到台湾的亲戚们，现在一个个都改了口风，特别是小婷的几个堂姐妹，现在逢人就说我表妹嫁到台湾了，嫁得可好了。有些亲戚甚至开始打起了小婷的主意，频繁地托她帮忙。婷婷啊，我家小明今年高考，听说台湾的大学不错，你能不能帮忙打听打听？表妹，我最近想去台湾发展，你能不能帮我介绍一下工作啊？小婷，阿姨想买点台湾的护肤品，听说那边的比较好，你能不能帮忙代购一下？面对这些请求，小婷有时候会力所能及的帮忙，有时候则会婉言谢绝。她明白，真正的亲情不是建立在利用和索取的基础上，而是相互尊重和理解。让小婷特别感动的是，阿伟的父母对她真的很好，完全把她当亲生女儿看待。每次去公婆家，婆婆都会提前准备好小婷爱吃的菜，还经常把自己做的腌菜和点心送到小婷家来。公公更是疼爱小婷，知道她喜欢花草，就把自己珍藏多年的兰花送给了她。我真的很幸运，嫁到了这样一个家庭。小婷常常这样感慨，和很多大陆女孩嫁人后要面对的婆媳关系问题相比，小婷觉得自己简直是捡到了宝。当然，生活中也有一些小磕绊，比如刚开始小婷不太习惯台湾的某些饮食习惯，觉得台湾菜普遍偏甜，
又比如台湾人说话比较含蓄，有时候小婷直来直去的性格会让台湾朋友觉得不太舒服，但这些都是小事。随着时间推移，小婷逐渐调整自己，也越来越适应台湾的生活方式。我觉得嫁到台湾最大的好处就是生活节奏慢，人与人之间的关系更纯粹。小婷经常在朋友圈里分享自己的感受，在台湾，大家不会过分关注你的收入、职业或者社会地位，更看重的是你这个人本身，这让我感到特别轻松自在。婚后第3年，小婷和阿伟迎来了他们的第一个宝宝，是个可爱的小女孩。有了孩子后，小婷更加体会到了台湾社会对家庭的重视和支持。我们小区就有社区保姆，可以临时照顾孩子，附近的公园专门有儿童游乐区，就连餐厅和商场都有专门的母婴室和儿童设施。小婷惊喜地发现，台湾社会对家庭友好的理念贯彻得非常到位。更让小婷感动的是，阿伟在女儿出生后主动请了2个月的育婴假，全身心投入到照顾妻子和女儿的工作中。每天晚上都是阿伟负责给女儿换尿布、哄女儿睡觉，让小婷能够好好休息。我大学同学在大陆生孩子，她老公只休了3天假就去上班了，所有事情都是她和婆婆在做。小婷和闺蜜视频聊天时感慨道，在台湾，男人参与育儿被视为理所当然的事情，不会被嘲笑没有男子气概。有了孩子后，小婷的工作室暂时交给了助手打理，她专心在家带女儿。不过，为了不让自己与社会脱节，小婷开始在网上开设手工皂制作和插花课程，没想到反响非常好，报名的学员越来越多。我发现台湾人真的很愿意为兴趣和学习付费。小婷惊讶地发现，她的线上课程在台湾的销量远远超过了大陆，而且台湾学员特别认真，会把每一个步骤都仔细完成，还会主动分享自己的作品和心得。随着女儿慢慢长大，小婷的事业也进入了新阶段，她开始接触一些环保理念，将其融入到自己的产品中。她推出了一系列使用天然材料、零污染的手工皂和可持续发展的花艺设计，获得了很多环保人士的赞赏和支持。在台湾，环保不是一句空口号，而是融入到每个人日常生活中的习惯。小婷感慨道，从垃圾分类到减少使用一次性餐具，从支持本地农产品到选择绿色交通，台湾人在环保方面的意识和行动力真的很强。就这样，小婷在台湾的生活越来越丰富多彩。她不但有幸福的家庭，还有自己热爱的事业，更有一群志同道合的朋友。和当初在上海拼命还债、挣扎求生的日子相比，现在的小婷简直是脱胎换骨。去年冬天，小婷接到大陆表姐的电话，说是想来台湾旅游，顺便看看小婷。小婷欣然同意，热情地接待了表姐一家。表姐，你们住酒店干什么？直接住我家就好了。小婷坚持要表姐一家住到自己家里，虽然房子不大，但收拾得很整洁温馨，客房的设施也很齐全。表姐一进门就惊叹连连，天哪，婷婷，你家装修的真漂亮，这是实木地板吧？还有这些家具，看起来质感都很好。小婷笑着解释，台湾人很注重生活品质，宁可房子小一点，也要住得舒服。这些家具都是阿伟精挑细选的，他对这些特别有研究。接下来的几天，小婷带表姐一家游览了台北的各个景点，品尝了各种美食。表姐对台湾的印象完全颠覆了，我以前真的误会台湾了，以为这边挺落后的，没想到这里的生活水平这么高，街道这么干净，人们这么有礼貌。临走前，表姐拉着小婷的手，眼里含着泪水。婷婷，姐姐真为你高兴，你找到了真正对的人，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当初我们都劝你不要嫁到台湾，现在看来是我们太狭隘了。送走表姐后，小婷坐在阳台上，望着台北的夜景，心里充满了感慨。她想起了自己这些年的经历，从一个在上海拼命挣扎的打工女孩，到现在台湾的幸福主妇和小老板，这一路走来，有泪水，有欢笑，有挣扎，也有成长。如果时光倒流，让我重新选择，我还是会嫁给阿伟，来到台湾。小婷在朋友圈里发了这样一段话，配上了她和阿伟女儿的全家福，因为真正的幸福不在于你在哪里，而在于和谁在一起，以及你内心的满足和平静。这条朋友圈获得了上百个点赞，
很多人在下面留言，羡慕你找到了真爱。台湾女婿太会疼人了吧，看来我也要去台湾找对象了。小婷笑着一一回复，心里美滋滋的。现在，小婷和阿伟的婚姻已经进入第5个年头，他们的生活并不奢华，但非常充实和幸福。女儿健康活泼，工作室生意兴隆，阿伟在公司的职位也越来越高。最重要的是，他们依然像恋爱时那样相互尊重、相互支持，婚姻质量远超很多表面光鲜的名利婚姻。我觉得大陆和台湾在婚恋观念上最大的区别，就是台湾人更注重2个人的相处和感情，而不是外在条件。每当有人请教小婷跨海峡婚恋经验时，她总是这样说，在台湾，夫妻关系更平等，彼此更尊重对方的个人空间和发展，这才是婚姻能够长久的基础。当然，小婷也会告诉大家，她的经历只是个例，不能代表所有的台湾婚姻，毕竟每段婚姻都有其独特性，关键在于找到真正适合自己、理解自己、尊重自己的人。我的家人说我疯了，放弃大陆的工作，嫁到台湾，但现在他们都为我感到骄傲。小婷的故事或许能给那些正在犹豫不决的姑娘们一些启示。婚姻不是嫁入豪门，不是向上爬，而是找到能够相互扶持、共同成长的伴侣，无论他来自哪里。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们，听完小婷的故事，你有什么感想呢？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丽姐我。如果你也有类似的经历，或者对海峡两岸的婚恋观念有自己的见解，也欢迎分享出来，我们一起讨论。好啦，今天的相亲故事就讲到这里，我是丽姐，我们下期再见。